有人说，如果自由是一壶牛奶的话，那法律就是杯子。牛奶一旦满出杯子，可能就是一场灾难。喂，你瞎了？而闯祸的人必然要面对责罚，这个我们都懂，甚至从小到大，我们都有过这种经验。其实，各种法律、法条、法规，就像各种不同的杯子，在我们的生活周遭无处不在，我们似乎都已经习惯和它相处。但大多数的我们，只要一想到、看到或接触到法院、法庭、法官，却都觉得遥远而且陌生，甚至本能的心中皮薄揪，头壳摸咧烧。先生，有你儿子挂号，法院来的。法院哦。哎呦，你嘛干妈妈老实讲啦，啊，你是去做什么歹代志，哪就要去惊法院啦？还是你咧惊，我哪有惊啦？我是讲惊啦，有什么惊？我拜托你先免惊啦，还有人车祸小过，叫去做证人啦。哎呦，啊，敢会当卖去啦？啊，你这法律的代志，咱也唔办。啊，你连咪那是入去去用卡去，你是要安那啦？或许就因为我们跟法院、法官始终遥远陌生，甚至避之唯恐不及，所以我们仿佛也就习惯的用有限的认知去猜测或评断许多我们根本都不理解的真相和事实。元旦假期发生新北市窃头藏污民宅，屋主头部撞伤致死一案，地方法院今天进行一审判决，窃贼仅以私闯民宅持窃未成，被判两年五个月的轻刑，现场一片哗然，家属当场羞喊啊啦！啊，才判两年五个月呢，实在乌白来。迄若毋是哦，弄入去人厝的，啊老岁仔哪会死啦？迄查某囝哭甲安尼哦，足唔甘的。我若是法官哦，我绝对袂安尼判，对无？你有机会哦。欸，是你哦。你好。我哪有啥机会？你有去做国民法官的机会？啊，莫甲我消遣啊啦！我唔捌法律，嘛无经过国家的考试，还是要做啥物法官啦？可能啦。可以啦，只要你满23岁，就有机会被抽中当国民法官，我也可以哦。有听爱无？哇，你好熟哎！可是你看起来好像不到20岁啊。啊，卖聊没啊啦！啊，恁今麦讲的是啥物代志？哦，我今麦讲的是咱司法改革顶关将大代志。会使来讲，你我咱大家拢在当节创造历史。2023年元旦开始，我国将实施国民法官制度。目的除了提升司法的透明度之外，更希望可以让民间多元的观点和国民对正义的期待能和司法审判密切结合，也加深民间对司法的理解和信赖。国民法官将来自各行各业，只要年满23岁，在地方法院管辖区域里住满4个月，并且完成国民教育的人，都有机会被随机抽选，经过法院询问之后，再抽选出6位国民法官跟3位法官组成合议庭。依照法律规定，国民法官将参与地方法院第一审，审理有关重大刑案，包括罪轻本刑10年以上有期徒刑，以及故意犯罪因而发生死亡结果的案件。最后由6位国民法官跟3名法官一起讨论，决定被告有罪、无罪以及刑责多重。而为了保护合议庭所有成员不必担心遭受报复或不必要的骚扰，所有评议的过程将不会公开，评议内容将永久保密，评议结果则将由审判长在法庭上宣示。国民法官也同时结束任务。也许有人会说，地方法院第一审的结果并不是最终的判决，但我们相信之后的各级法院必然会重视这些来自民间的国民法官所参与的评议结论，因为这份判决也充分反映了人民的看法。任何制度执行之初都不可能尽善尽美，但唯有勇敢而且坚定地踏出第一步，
改革才真正的开始。而支持并参与国民法官制度，不仅是我们的权利，更是我们的责任和义务。也唯有勇敢而且坚定的积极参与，未来我们才有资格跟后代子孙说，在司法改革上，我们曾经一起创建历史。